好，又来了，好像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还以为又要狗了。第三盘正常打了，我们看Journey是正常打了。这家伙战术放成功之后又正常打，你正常打打不过亲本呐，你还是放大招吧。上来一个房子堵了个口。 来看会不会放战术了，反正现在从形势上来说啊，我们还是觉得，亲本肯定是要好一点的，因为他的实力比对手强，对手又没放他大招啊，那这样的话整个形势上来说亲本就好打，先干扰一下你开二矿，不要你开，人族先把二矿点下去，这个很有信心呐，单兵开矿，我们看到这个开局是单兵开矿啊。 亲本一看你有个农民过来，我就造一个叉，造一个叉下来，免得被你点一个 好，这边机枪甩一甩，甩掉叉。前期啊，亲本这个叉还是上了当，没有想到对手是一个，没有想到对手是一个这个单兵硬开，亲本转了一个，我们看还是出了一个先知，先来个先知上去骚扰一下 ，VS 转先知，然后可能还是转凤凰巨象啊，最稳的一个打法。我们看时间点啊，6分半钟之前。 这位人族选手就已经站了6个机枪到自己的矿区，这个细节非常的好，因为你不站的话，对手的先知进你家你就麻烦了。一把雷达确认到 VS 了，那肯定不走了，家里面机枪就等着你来。亲本的先知现在基本上是切不到东西啊，两边都站好机枪了，切不到东西。VF 都好了，这科技爬的有点快啊。先知两边切了一下，没什么机会，农民都没杀到。我们看这个珍妮的自己的 VS 也下去了。 亲们好像准备要打一波吧，这三兵好了之后，感觉是不是先知转一波啊？果然是啊，虚空先知虚空转一波。
继续飞啊，虚空一波，这打不下来就 GG 了呀。这个别人科技很快呀，我觉得这个歼灭的科技真的很快。新本转了一个虚空一波，倒是真的令我太意外，太意外了。按道理说，一比一的比分，他会正常的稳着打。扎了一针没打到，这个你不会再扎一针吧？新本的这个飞的还是不错的，飞的不错，先知飞的不错。又扎一针，还是没打到。别打了，这打不到呀！出了两个虚空，三个虚空。虚空没有停，这不是猴哥的金箍棒吗？这猴哥打真善美的战术啊，怎么现在在这个金本手里面竟然转成了一个打人就正常的战术？好了，这边出来了金箍棒这一招，好久不见啊。好，机枪亲本这个被抓惨了，这一波被这波机枪游走的主力先送三个追猎，想包这一波，是不是有点觉得不对了？我觉得这边 Journey 应该觉得有点不对了，对手的部队很多，再包，看到这么多追猎，懂了呀，对手要一波了，看到后面的哨兵了，继续的甩，亲本被甩的妈都不认识了，在打毛啊，对手一个机枪没死，战损是50-1025，再甩一个，继续甩，现在是走不掉了，但是已经够了，这两船兵已经换到了大量的部队啊。正面战场上补地堡，地雷一埋，地雷关键是这两颗雷，这两颗雷非常非常的重要，托农民守住这个地堡，继续的埋地雷，这个地雷会给亲本造成一个很大的麻烦。兴奋剂一扎，你来啊！地雷，有地雷，有地雷，被炸惨了。就看立场了，立场还不错，金箍棒有机会捅进去，后面还有两颗雷。亲本敢不敢走这个位置？由于刚才的先知死了，没有反隐形啊。光头出多了，如果是纯机枪，其实这场比赛就能够守住。赶紧出一个先知，亲本现在不敢往前走，地雷马上好了，亲本，地雷要好了。地雷要好了啊！中了！哎呀，这两颗雷炸惨了，真的是炸的妈妈都不认识了。现在追着打，这里有点冒进，想点虚空，现在是想点虚空，有点冒进。不过光头很给力啊，先知来了，下面地雷又要好了。先知没有反隐形，刚才先知压力很大，开了一个这个杀部队，所以说现在压力很大。亲本要回网吧了，这样现在教你，哎，怎么说呢？亲本，教你直接一波反扑，地雷没有埋，现在埋下，就被炸惨了呀！还在保虚空，我就不知道这招有什么用。现在还想用虚空捅一下。继续埋下地雷，你怎么办嘛？反隐形都没有。好，甩起来，虚空直接戳，运输机跑了。地雷还在哦，你敢来吗？虚空，你敢来吗？又被炸，哎呀！赶紧回来开反隐形啊！
赶紧开反隐形啊，这遭不住了，这个比赛又被打光了，亲本回网吧了，亲本被鸡捉死了，我遭不住了，这个比赛，哎呦喂，小鸡公果然有点厉害啊，小鸡公一个暴击就把亲本打翻了。哎呀，亲本呐、啊，亲本，我家网吧常打开，网吧欢迎你，网吧欢迎你，亲本，重回网吧，叫你去帽子混，叫你去欧洲战队，这遭的太重了，被鸡捉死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恭喜啊 ，Journey 啊，也给自己留到了一条后路。那这样的话 ，Journey 要对阵的是 Bill。下一场比赛，我们休息了回来看后面的最终的一个出线名额的一个争夺。